我点了还没了。嗯，我闪现没了，还行。我感觉点燃比较重要，我就没交点燃，我省了点燃，不然我能 kill 到毒。W 有点亏，我就不大意了。你觉得潘森难打吗？有点，但是能打，没事。好像是内心不踢出。潘森好像也交闪现了，对吧？看他交了。我操，没扭掉。哎，这是在干嘛呀？我靠，我没技能 A 他。哎呦，人麻了。这潘森菜的，我靠，这潘森有点菜，难受。有点菜，那潘森有点菜。暴女不给他活，还叫闪现啊，阿闪，臭小子，舒服了。一起来躲 W。 直接放一 W 左位，左侧射一下 A 一下。 OK， 他死了，他妈不粘他。 Nice。有点无敌了，准备建模玩的怎么样？行吧，应该是没什么，没什么压力感觉。无敌人，无敌鱼人去抓下路。伤害了吗？我操，这波比这么重。对，不过这一把对面跳到队，豹女的话不算 AP， 豹女打不到我。跳到队，还有闪现吗？打了，留他，留他，他死了，留住，留住。
我鱼雷，不错，还行还行，没状态了我这波，能走吗？先走，不算太亏，我觉得。破鸡蛋可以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破鸡蛋。反正我吃两层没问题的。有超虫。我又来了，能卖个破绽？他有眼吗？应该有眼吗？嗯。还真是，来了。漂亮，爆你没闪，漂亮。但是已经没有用了。下去了，我要切他中塔，爆你没闪现的，我来了，单杀呀！我操，感觉你不追他，应该送这个塔结束了是吧？你的，我搞个助攻，那肯定是你的。对，这样，咱俩天天去交换，知道吗？咱俩，我有个助攻，就我搞个助攻，对，多个助攻钱，对吧？对，是的。如果说我不 A， 那只有你一个，对吧？我们天天不能交大话，有点道理。嗯，肯定是有道理的呀。
剑魔有点放手了。我操，没打到的，他这有点嚣张，我感觉。把月了怎么样？我也觉得可以。我操，暴女在这，那不好说了。暴女在这呀、啊？我知道，我知道，看到了，我耗一下。秒他 ，OK。CD 鞋待会再买吧，可能这样买的话也挺猛的。CDC 肯定要先出的呀 ，CDC， 我这把因为我读书了，可能先出个书。相对来说要做先做 CDC。我靠！谁给你的勇气啊，哥们！救命！救命！死不掉，死不掉！带走！我靠！七步以内鱼叉最快，无敌！我蓝矿了，我都能杀他，任性，这就是。OK， 看了没？一波二三能输。别怕，卢仙敢以我的脸是真的，太嚣张了。不用我去了，点了，点了呀。